中国我所采取方，床前明月光，床前明月光，靠床欲何望，举头望明月，实在太乖张，举须过头顶，抬在双肩上，床前方见月，床前见斜塔，欲动将双胁，谁莫更思乡，四句两明月，意境应自伤，床床设斜影，崖首有高下，望远思有切，一改思更佳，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，抬头望远月，低头思故乡，深夜有污点，思归推与敲，张狂不从手，财力乃知交。